捷运上惊传有人带刀，新北市捷运府中站16号下午，一名王姓男子被民众指认在捷运上磨30公分的长刀，警方出动了大批警力到场，男子被带下车，急忙的解释说自己是拿30公分的锉刀，想磨亮随身带的铜块，并不是在磨刀。其实锉刀不锋利，不会伤人，但男子的动作已经引起恐慌，也被依社会秩序维护法裁处。他怎么跑出去了？捷运车厢内疑似有人磨刀，民众惊声尖叫，四处窜逃。大批警力赶到，王姓男子从包包里面拿出民众口中的刀，原来是把锉刀。慢慢拿，慢慢拿，不要那么急，慢慢拿，是的，就是这个、啊。放地上，放地上。不是的，你要干嘛啦？了解一下啦。哦，他怎么用这个而已奇怪。王姓男子向警方供称，含刀柄30公分的锉刀是拿来打磨铜块，根本不锋利，没有杀伤力。但民众远远看，误以为他拿磨刀石磨30公分的长刀，霍霍磨刀声让捷运乘客严重惊吓。刀子在那边地上。你不放是不是？对，拖到在那边，拖在那边了。警方把王姓男子带回派出所侦讯，他沿路拼命抱怨。嗯，他是刀了，他又不是铜刀，他又是什么？行了，捷运上拿锉刀磨铜块，王姓男子举动惹争议。因为这阵子的新闻是有蛮多一些攻击事件的，所以会看到这样的情况会有点紧张。是他是锉刀，你还是会怕的？你拿个笔去戳人，也会受伤。此举引起民众恐慌，按下对讲机向捷运人员反映。捷运车厢内惊魂，警方侦讯后认为王姓男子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，送办裁处。记者刘子林、昭贤，新北市报道。